呀妈呀，这生蚝还可以哦。谢谢啊。等会啊，俺小手来叫山家出谋划策，你要搁生蚝弄搁里头蒸一下，俺弄点小酒哈。你刷上。这两天啊，一直没捞到柴火，因为村上有人老了，俺一直去给他帮忙两下去。这两天累得不行，忙三天哈。主要这里刚过完年，大多数人出去干活了，俺搁家不忙谁敢忙，对不对？是，这人真少哈。对呀、啊，这不是人旁喝，该推能推的，这该就是。我亲也得帮一下你。对呀、啊，这大事，刷干净一点哈，家妈。把锅提过来，家里收拾的。行。爷妈，你说跟这锅啊，说撇了跟这个厨子，说撇了能烧火啊，你还没撇的。你得找个硬菜来吧，那我厨子你那你管我得配这个厨子呀，那个大哥来给你塞去。来加水。到了哈。啊。把砸你手指了。没人吃。你乖给实蛋。小伙子，点火。好。慢慢一锅，这吃也过瘾哦。给你补补。啊，来吧。哎，老君。哎，二叔，行，我还没吃呢。不是这两天跟人家一起给他帮忙的吗？你老鱼啊，一拆哈，改成大平房。行，行吗？改成一个大两通间的不行吗？管。跟人家吃饭喝酒，这边炒菜，这边端过来吃饭。管，那窗门能大点个。这个楼房墙哈，朝这边来一点的。啊，这边留个巷口。啊、嗯，这边北边这小屋北向搁这里，这朝南边去，6米也好，7米也好，怎么盖怎么好，你给我指点指点。打圈梁，弄炕顶柱子，还弄柱子？弄。哎呦，我也跟你说，要是弄柱子比较牢靠。哎，炕顶柱子，你要盖多高呢？盖跟那屋差不多高行。哥，一个点点。啊，老于，哼，老于养马就有亲戚不谁的。谁不得嘛？这边哈，把这个南面这个窗户堵死，冰箱到时候冰箱啊，吃饭桌都通个水头。那挂机的漂亮的，喝酒也舒服啊，对，卫生，吃饭也舒服。厕所弄个门，弄挂机的，那你要有挡着就看不见人没事。你咋不听我说话呢？我理解就是厕所也是大院，反正你那一厕所重盖不就行了？行。行，重盖，重盖，哪天动工啊？双日这初六不行吗？初六行。这两天不是庄上有事，我给他们干活没捞到吗？这晚厂里没有事了，我过来给你连干。那能好吗？是吧？好，行，你过来给我指点都中干，何不让你干？干啊！看不看是吧？啊！现在贼呱呱，跟你说吧。啊！你看也同意了，也顺乎了哈。那天我给你打电话的时候。贼犟杠杠的，那不舍得去啊。对，回来一听你跟俺大丈一说，不吱声。不舍得去，真舍不得，是吧？去就不去，心不来。哎呦，我那意思就是把这上面顶上馅料，厕所加高，然后里边弄成板砖的哈，水冲瓷砖一贴。对，对吧？嗯。胖子，我跟你说，你不适合当领导，知道吗？就是一有事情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你要叫他干哈，那夸他一下子，要力气有力气，要劲有劲了，要激情也来了。要一叫你当领导的时候，那嗨了，是不是？不是嗨了，那不知道干什么样好。你要弄上烂呢，肯定要问到老的。俺小时候在这，肯定要问到俺叔，对不对？经验越多越好。对呀、啊，俺小时候干这么多年工地，带人干活，又干得多，看得多，跟那同龄这么多人哈，俺小时候懂得多。知道吧？别说整体，连这个，连门口一起可以做个外墙粉刷哈，统一还好看。这你想了，马上老新了来了，呱唧的，弄漂亮的。是。那闭眼了再说哈，就两通间就留一个门，啊，一个大。那边不是8米吗？8尺吗？哈，我给他留1米啊，留宽的，留个宽的。胖子，哎，能吃饱饭。好，看看。二叔，这好吃，这个堵车挺好。二叔，嗯，加油站，明白，明白，嗯，好，吃不着。二叔，给你弄杯酒啊，弄杯，坐这呗，坐这，我就蹲这儿，坐上头，上头，就是这个蘸料，绝对的。对了，配上小酒，二叔，来，好，
先喝一个哈。来，谢谢你个指点哈。不是先干个手好啊，还累爹爹。你不懂啊。头先了，这我把那小米辣的大蒜搁了没危险，得醋。这二叔，把这个吃这个。我自己来的。来来来来，再给你啊。正常兄弟，管不？管。二叔，今天幸好你来，要不好我要跟亚曼俩暴露好长时间。废话，我不跟你干仗哈，我现在跟你干够够的，都干了多年了，我再不跟你干了，我跟你说。哎，啊，这个肉大。看。蟹棒，胖子，哎，来给个双胞胎，看，两个在一起，叫你上面接一个，看着没？看着，看着，肉哈，这少，在下面还有一个，看着，嗯，哎，他还吃个什么在肚里呢？娘，他还吃了一块螃蟹，螃蟹，有小螃蟹，看着没？小螃蟹，啊，小黄吃了一个小螃蟹，小螃蟹呢？搁嘴了，搁嘴了，吐血，有人在了，嗯，这螃蟹不用吐不快。吃生蚝送个螃蟹，买也送也，管二叔哎，管。来，我专门把这个爷俩。哦，对吧？哎呦，也蛮多这个。这么大的这个。这个最大哦。二叔吃。这大，大。这没有俺多吃的个，来给你吃。不是加油站。这加油站，二叔加多少？哎呦，加油站。就我。就是我会拉个啊，就是八号。